他怎么像傻了一样，一直比比划划的？就没有我能买得起的吗？没一点贡献值的吗？哦，找到了，出品疗伤丹。第一个兑换的物品就是伤药，这兆头也太丧了，打死也不能兑换这个。有人。不会是凶兽吧？想想上次遇到的那只，那体格那力量，实力绝对堪比五毒。前面山林遍地屎尿，不宜行走，我们绕路吧。不是凶兽，是人，还是个重伤的人，只剩一口气吊着了。看这爪痕，伤他的是凶兽。看够了吗？我们得赶路了，天快黑了，夜晚遇到凶兽，我们就和他一样下场了。不救人吗？你还打算救他？此人伤得很重，随时都会陨落。你不懂医道，怎么救他？本座虽然不懂医道，但有疗伤的丹药呀。真香。此人不仅有外伤，还有内伤。你那普通的金疮药是不可能治愈。芊芊，你在那嘀咕什么？怎么可能？奄奄一息的人，刚服下丹药就生龙活虎跳起来了。这个掌门比我想象的还要神秘，一脸的高深莫测。发财了！系统打开商城，出品疗伤丹功效这么强悍，绝对千金难买，还只有1点贡献值。武道世界重伤都是家常便饭，把剩下的全兑换，想办法高价出手。有钱就按7星级酒店打造门派，还怕招不到弟子啊！什么鬼啊？还有限购！就当救人一命，胜造7级。人呢？早走了，站起来一句话没说就跑了，连声谢都没有，这人礼貌了吗？那可是整整1贡献值啊！这让我本就贫瘠的钱包雪上加霜。掌门，我劝你还是做坏人吧，在星陨大陆做善人，往往没好下场。我就不信这世上没良心存在。良心？有些人的良心早就黑了。看来很有必要加强一下这小妮子的思想品德啊。不过道友再次提醒我，这里已经不是地球了。地球有法律约束，有道德枷锁，这里都没有。这世界的人要么辱我、灭我、揍我，要么被我救完就跑。既然来到星陨大陆，从今天起，自然要遵从这个世界的规则行事，强者为尊，不受人欺辱，拥有权力和财力，受众生顶礼膜拜。可以，首先是要成为一名强者，撼天动地的强者。恭喜宿主初步领悟星陨大陆法则，完成隐藏任务，奖励10点贡献值。还有隐藏任务？最强门派系统的任务分为主线任务、支线任务、隐藏任务。隐藏任务隐藏在面板中，宿主必须机缘巧合下才能完成。当然还有第4种任务——史诗任务。史诗任务，这任务听着就奖励丰厚。当宿主达到一定境界层次，会触发史诗任务。史诗任务获得的奖励将根据宿主完成度以及境界来决定。我什么时候能触发史诗任务？抱歉，有关史诗任务需宿主自行摸索，系统不会给予太多提示，以免破坏平衡。切，通关攻略都不给。不过莫名多了10个点，可以去商城扫扫货。青阳城到了。芊芊，麻烦下次温柔点提醒。哇，好高啊！
将来一定要把铁骨铮铮派打造的比青阳城还宏伟。这憨憨难道是青阳村铁骨派的弟子？本座不是铁骨铮铮派弟子，本座是铁骨铮铮派第2任掌门。这家伙是掌门？不是吧？这门派还存在？这门派还有脸来参加百宗招募？这年轻人，我估摸的境界也就开麦2、3段，2段就当掌门。那我们这些3、4段的就可以开宗立派了。虽然是个傻子，但我们说的是不是太过了？人家好歹穿越后开启金手指，从此吊打天才，脚踩神魔。我呢，有个系统，还绑了个炸弹，苦命。掌门，姐姐，还好有你。你现在是不是想找个地缝钻进去？这个毒蛇女，放心吧，本座什么大风大浪没经历过，岂会在意别人私下非议？我们直接去城西的百宗招募。这般被嘲笑，掌门你都忍得了？哼，身为穿越者，我非同一般的脸皮，岂是你这个小丫头可以揣测的？忍不了也得忍，唯有用实力，才能让他们闭上嘲笑的嘴。之前是系统给的主线任务，让我不得不去完成。而现在，星陨大陆准备迎接我君长啸的主动出击吧。